接着带您看到台湾体坛传捷报，集美女中拔河连队继世界杯公开赛540公斤组冠军后，500公斤组赛事连闯16局再夺第二金，完成了三连霸纪录。集美女中指出，这是女子拔河代表队自2010年南非世界杯、2012年瑞士世界杯到今年的2014美国世界杯，在500公斤组公开赛事中完成三连霸的纪录。台湾还将在台北时间明天凌晨参加女子540公斤组锦标赛，晚上则有600公斤组男女混合锦标赛，后天凌晨参加女子500公斤组锦标赛。